这是我们饭店的游泳池，然后后面有一个 bar， 然后现在刚好4点到7点是 Happy Hour 的时候，你就可以买1杯酒再送1杯。然后我现在呢，我要游过去，游到那边坐着点，希望水不会太冰。哎，很冰啊！我要伸一下，伸展一下，游到那边有座位可以坐，耶！我来到大台区了，来看一下那边的风景。现在天刚好已经快要变黑了，看一下那边就是海。对啊，哇，那边有粉红色的天空哎！啊，Pina Colada，我的 Pina Colada 来了！我这是什么 Jack？ 哦，我的很有夏天的感觉。这是什么？来喝喝看，椰奶味很重，有凤梨果汁味。还是椰奶的味道。对，好喝，完全就符合在泰国必须要喝的饮料。人生最幸福的时候，莫过于是现在了吧？我穿的跟狗一样。哎呀，喝完酒之后呢，放下你的酒，然后挡我。就可以下去游泳了。你好。好漂亮。那里面是真的很椰子。这里面灌水，这是水吗？来给我送给味道。哎，对对对。哎，掺水。还有点大。这是凤梨耶，好奇特的形状哦。他们切这个切超多，比较比较好。很甜的。Thank you。哇。甜啊。它饼很好吃。对，饼很好吃。妹妹，走快一点，马路不是你家的。这边。按完摩走出来，夜市都关门了。现在11点半了，夜市已经收了，跟台湾夜市很不一样。台湾夜市大概都到1、2点都还有。有趣的经验，也是蛮有趣的，但我身体吃了一半了，浪费。我们现在来到点可丽饼的夜市的店家，然后天上呢满满的都是虫在飞，然后我的可丽饼上面也粘着了一只泰国本地的虫，我就来体验看看泰国本地虫到底是什么味道吧。入境随俗的概念。我们现在站在路边，然后再吃我们刚才点的那个泰式炒河粉跟泰式蚵仔煎，还蛮好吃的，味道很重，很够味，非常的泰式，赞。蚵仔煎比较好吃，对，好吃哎，蚵仔煎，而且它的蚵仔煎不是蚵仔，是蛋菜。进来夜市的按摩马杀鸡的地方，今天要来体验头、肩、颈还有背的马杀鸡。我现在已经躺在这里，在等帮我服务的小姐来，他们已经在按了。哦，蝉鸣夜，你怎么知道我要问什么？我们来
三民夜市，这里就是一个很漂亮的哪种市集呢？周末文青市集。周末文青市集看起来真的挺文青的，我们进去瞧一瞧吧。这里吃的东西呢，我们都要额外再买 coupon， 用 coupon 来付钱。米肠啊，这边我买这个，这5块10块。哇，给他钱，忘记要给他钱了。这会拍。糯米肠，可是里面好像是碎肉。这里的价位都普遍偏高可能是因为这是那个对，真的有点百货公司观光点。这个价位。真的。买了一个啤酒，这一杯要多少钱啊？60。哦，60，其实跟台币差不多。一人一杯，一人一杯。这是泰国户外百货公司。Thank you。太多吗？这是什么？砂糖。砂糖。我来到了一个非常屌的地方，这里的夜景霹雳无敌棒，只能给你们看一下了。Ready？ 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叫什么啊？拉差达火车夜市。我觉得这一趟旅行就是我到了这个地方，我还是不知道这里是哪里的感觉。拉差达火车夜市，这有火车吗？哦，没有，那开的像火车是吧？是这样哦。哦，这附近有火车站哦。它是以以讹传讹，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可以买，可以逛，好不好？这样是夜市。对，重要的是夜市这2个字。我们要来吃生蚝了，耶！这次来泰国的目的就是想要吃一些海鲜，生鲜的海鲜。这个牡蛎是3颗150元，我们来吃吃看。这我还没吃。哇哦！是的。一红是我们这趟旅程最辛苦的向导。所以给他多吃1颗。我们每个人再点一盘。Thank you， 就没有人要吃。好吃。下一站 Go。等一下，它也太大了吧！怎么会长这么大？你看它的头，你看它的头，这龙虾了吧？是，你看它的螯，你看它的螯。他们的芒果跟我芒果长得很不一样，剥起来特别光滑，特别嫩。芒果冰沙超大的。哦，西瓜冰沙。是西瓜冰沙啦。没感性牙齿。对，很冰。这上面是什么？是梅子吗？西瓜，西瓜吗？西瓜肉。为什么它看起来超像那个小番茄剥皮的感觉？你看。哦，你看很冰很冰很冰，QQ 不想吃了。对啊，不太一样。有人说你可以这样吃了吗？太奢侈了吧，一红。什么？龙虾一样大。哇！太夸张了。烤虾买1送1。还有在动啊！哪里？真的。啊！跑走了！不是模特，那是模特。你碰他眼睛。好可怕啊！太夸张了！它很漂亮，所以大家都在拍它。对，没错。在我身后呢，全部都是一群宅男们，为了要拍漂亮的女老板娘。在你身后。赶快走到镜头后面，全部都是为了拍美丽的老板娘。看看他们的手机。你看这些肥宅，你们这些肥宅，我来拍拍你们的手机，看你们拍到什么东西。我们应该看看他在卖什么东西。可是它真的好漂亮哦！你们有没有后悔刚买西瓜汁？要不要再买一杯？我先把它剪掉。
里的夜市真的很像是台湾的士林夜市的感觉，因为我在这边看到的人几乎都是观光客。现在呢，我们随便选了一家，然后要坐下来吃海鲜。我们点那种一大盘590的综合海鲜，到时候来吃看看好不好吃喽。是冷的劈腿，我的看起来很厉害。这里是哪里？一号码头河滨夜市，非常的美。美国的对，然后上面还有那个漂亮的灯，对，有一点迪士尼晚上的迪士尼的感觉。榴莲口味的牛奶片，这里真的很便宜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离很远。OK， 一个刀。你是日本人？你长像日本人。我要来尝试我人生第一口的榴莲，带老板娘给我来试试看看。这个感觉绵绵的。很好吃哎，我们买一个好了。大家一起吃榴莲，好吃。而且有点像是那个菠萝蜜变软。我不知道菠萝蜜是什么味道。不要闻就没事啊。对。进嘴巴前都不能闻。吃下去还可以，还不错。好吃哎，很甜哎。榴莲这是一个神秘的东西哎，太好吃了吧！冰在冷冻库是冰淇淋。啊！哎，我好想要试试看冰的榴莲，榴莲之舞。我要吃菠萝蜜，菠萝蜜吃起来是什么啊？有点像榴莲，可是比较脆。哎，菠萝蜜最难吃哎，好硬啊！你那来吃没有成熟的芒果。这里的凤梨很特别耶，它是削成这样，试试看。冰的，好甜哦，超甜的，好吃。